出大大爱心，信义区街头人来人往，来自各国观光客停下脚步，人人都想跟地标台北101来张合照。曾经的世界最高楼台北101，现在依然是热门观光景点，但迎接双十连假，国旅却吹冷风。京都赏枫应该是差不多啦，所以现在很多都往国外跑，要比较高。像我那个亲戚来台北的话，那个大安区的话，对，两个人的话至少就要6600。才刚结束的中秋连假，订房率创下今年假期新低。双十国庆4天连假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截至9月29号，全台订房率平均只有54%。中秋跟双十大概距离有一个月左右，这一次相隔只有7天而已。中秋拖垮双十，因为中秋大家才出远门回家了。所以他们会希望说下一个礼拜是在家里多休息的。跟团的话，就是因为他都行程都安排好了，啊、自由行如果在我们国内，我们还自己去订饭店住宿，反而比较贵。除了两个连假间隔近，最主要原因还是跟 CP 值有关。出国花费跟国旅差不多，让民众宁可选择出国。而且根据统计，双十平均房价比去年增加12.3%，业者却宁可空房，也不愿意降价。业者自己要去衡量，说他到底有没有空间可以降低住房率再高。如果说没有人力可以去做房间或者是接待，我觉得品质也会下降。如果用平日价来卖的话，其他的利润也是有限的。学者也分析，如果降低房价冲高订房率，还得加上人力成本，而且平日游客不多，恐怕难以平衡收益。但出国玩比国旅有吸引力，业者可得想想如何才能突破困境。环宇新闻城市雄黄萱萱台北采访报道。最具爆点的政治内幕，攸关荷包的财经动态，解析社会万象，探讨国际大事。周一到周五晚间10点，请锁定环宇一把抓。